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节目的开始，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他们是情感导师周小鹏老师，欢迎；情感导师徐巍老师，欢迎；情感导师陆琪老师，欢迎；情感导师新唐米娜老师，欢迎。了解一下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请看。我和他才谈不到一年，怎么就谈婚论嫁了呢？他也太拿自己不当外人了。我拿女朋友当成自己人，这是有问题吗？我已经把她当成我的准媳妇了，把她介绍给我家里人，难道有错吗？他平时也不听取我的意见，也不带我见见他的家里人，他现在到底什么意思呀？用得着我的时候就把我当自己人，用不着我的时候就完全不顾及我的感受，这样我怎么把他介绍给我的家里人？而且他对以后没有任何规划，我看不到我们的未来。有请这对情侣，有请。小吴22岁，来自江苏，学生，有请。小王24岁，来自江苏，学生，有请。欢迎两位啊，是学姐吗？大2岁。不是。一个学校吗？不是一个学校。怎么认识的呢？就是我是之前因为工作的关系就加了他的好友，聊了没几天吧，然后就见面了。现在大学生都要打工兼职是吧？对，是的。啊，所以你很恍惚，学生老说，哎，因为工作的关系，你看人兼职啊。因为他是在国外上学嘛，啊，然后来国内就去做做兼职，结果我去他那玩嘛，然后他也就是因为工作关系也加了我。女生是觉得男生没有什么分寸感是吧？是的。啊，怎么没分寸感呢？就是他总是自以为是，把我直接推给他家里人。我们谈还不到一年嘛，然后他不管不顾的就直接把我丢给他自己的家里人了，然后自己嘛在那边呼呼大睡，什么都不管，就留我一个人应付他爸妈，就特别尴尬。啊，不到一年已经见爸妈了？没，就我们俩嘛，我一朋友，然后三个人一起合租了一房子。正好我爸想跟我朋友，因为两个人也认识嘛，就想喝点酒，然后顺便来家里说吃个饭吧，也顺便就见见他啊，也不是正式见面，就顺便过来吃个饭。然后那天吧，我就起晚了。那是起晚了吗？他下午5点才起床。我家里人过来是吧？我想着我当时睡了一会儿，然后想着你出去应付应付，结果他没过多长时间就过来叫我，没过多长时间叫我，他又说跟我父母处得尴尬，那我不是好意吗？那我想着就家里人过来，身为女朋友招待招待不也挺好吗？当时他父母来的时候他还在那边睡觉，就直接把我丢给他父母1个多小时，做好饭了叫他起床吃饭他才起床。这才1个小时就跟我爸妈处不好关系了，那万一以后呢，跟我结婚了那怎么办呢？那不是就直接炸开锅了？提前让你适应一下这个婆媳关系吗？不是，人家凭什么要提前适应婆媳关系？人家想嫁给你了吗？自己在那儿想入非非的，对吧？那我肯定把她当成我女朋友，但她感觉就是一直没把我放在心上，可能就是女生会觉得男生按照自己的想法在做事情，所以很不舒服，对吧？是。还有什么让你不舒服的事儿呢？就是有一次我就是主动的约她妈妈出去做饼干，然后我想说两个女人在一起可能会话题感比较多一点啊，然后呢我就是提前预定了那个做饼干的位置，第二天她妈妈过来的时候，然后我们都已经准备拎包走了，他妈妈突然给我来一句说他怎么不去。我感觉他妈妈可能不太想跟我单独在一起相处一下嘛。当时也是他提的跟我妈妈说去，然后我想那我就不去了，结果我没想到我妈妈也觉得有点尴尬，因为当时可能还是第二次吧，才第二次出去，然后他单独叫我妈妈，我说可能是有点尴尬，所以我后来也跟着去了呀。你妈怎么会觉得尴尬呢？这不是未来的儿媳妇吗？那可能没见几次嘛，还不熟悉嘛。哦，所以你想想他第一次见你父母的时候尴不尴尬啊？对，是好嘛，反正两个年轻人都是为了往一起凑，所以才做的这种举动倒没什么，就是有失分寸啊。还有啥不舒服的？就是我觉得他是把我太早的介绍给他家里人了啊。对，那说这个我要说了，那我把你介绍给家里人，那他呢？每次我跟他讲说能不能找个机会跟叔叔阿姨聊聊天见个面什么的，他总是说就不肯，就感觉就不承认我呗。
他们确实很忙呀，而且我也向他们介绍你了呀，又不是没有介绍，而且我跟你视频的时候他们也在旁边啊。你介绍我，哎，主持人，你知道他怎么介绍我吗？他们问他说什么专业啊，他说我不知道是什么专业，说我。那我当时问你，你确实说你也不知道呀。那不刚认识开开玩笑吗？那现在都多久，现在都快一年了，那你还不知道我什么专业吗？看我呢，我跟我爸妈怎么介绍他的，说是啊，海归留学生，然后墨尔本上学，然后好学生，又是苏州人，老乡，是吧？那他搞得就真的是，哎，没话说。他就是什么都跟他爸妈讲啊，然后连我们之间的隐私都跟他爸妈讲。什么隐私？我跟我妈讲点你的事情怎么？不讲什么了？他就是给他妈发了个消息，我就是无意间在他手机里看到了。说什么我女朋友怎么不跟我亲亲，这也问妈妈呀？没，就从小嘛，打小就跟我妈关系好，就是我跟我妈就是无话不谈的那种，然后正好也不是故意说这个事儿，就顺口才提到一句说啊，最近女朋友怎么跟我亲亲啊，是因为我妈吗？沟通沟通嘛，是不是？这有什么问题的？我也没有故意说提这事儿啊。哎呀，这事儿咱就过了吧。哎呀，说这个这没必要吧，这俩孩子。那后来呢，你就拔个智齿说是发炎，那我又不是没照顾你，结果过了都一个多月了，就是他整整有一个多月没有跟我有任何，就是我还在说这件事儿呢。啊，那我不是，咱就别说了吧，你们自己都说了这是比较隐私的事情，咱就聊到这儿不就行了吗？还想往下说？你可能不止跟你妈妈问吧，是不是你所有人都会问的？那不是，那我已经把他当我家里人了呀。那我跟我妈妈也同样家里人问问这事儿啊。行，听懂了。还有别的吗？就是还有他特别不靠谱，而且就不守时，没有一点时间观念。哦。就是之前跟他约好时间，几点见面，几点过来接我，然后他也答应了，一定准时到什么的。结果他还是迟到了，又让我在马路边等了他，等你一个小时。你那是提前说吗？哎，主持人，就他本来说的是8点钟去接他。然后呢，结果6:30给我发了个消息说啊，我快好了，7点钟姐就提前了，那我能怎么办？我听到话他直接走了呀。然后结果6点多钟嘛，高峰期，那路上车不多吗？那我能怎么办？我飞过去找你。那我想着说啊，可能迟到了，那我跟你承认错误，带你去跟我朋友一起吃个饭，是不是？那不挺好吗？你又干嘛呢？我那一站就搁那儿生气了。那我肯定生气啊，我等你又不是1次2次了，之前你去学校宿舍拿东西，你不是还是这样吗？一直在我等，而且还是在男生宿舍楼底下，我一个女生站在那里等你。那我是没考虑你感受到什么，那我还特意跟宿管阿姨说了一声啊，那让她坐在宿管室坐一会儿，那是不是舒服一点吗？那我就赶紧上去了呀，结果谁知道就出现意外了。那我推那个门太急的，可能那个门没挂好，结果一推那个门锁掉下来了，本来着急走了，结果室友不乐意了，就说啊，那你这个锁你弄坏了你怎么办，你得修吧。结果修到一半，我突然想起来没给他发消息，那我手上又修锁嘛，又有油，我就叫我室友说啊，那给我女朋友发个消息说我在修锁，等会儿再说。就过了一会儿，我想起来我女朋友回了没呀，结果我去问了一下我室友啊，好家伙，这人根本没说，他在打游戏没听见。然后我说你赶紧说呀赶紧说呀，结果我想事情肯定不对了啊，那我赶紧冲下去，两个人站宿舍楼底下又开始吵了，就一点点很小很小的事情就要吵。那门锁又不是我让你弄坏的，我在楼底下又不知道你在楼上干什么，我给你打电话发消息你也没回我呀。那我手上有油，你不能怪我呀。那你室友就发了一句他在修门，我以为你是故意不想下来呢。没有，他老是这样的，就外面很不给我面子你知道吗？就是我之前有个朋友从外地回来，然后我想他们俩也没见过，我想着接着介绍给我朋友认识。嗯，结果又好了啊，又出事情了，到那个商城地下停车，我朋友搁那停车，他一个人啊往那后面坐，然后搁那像个驾校教练一样搁那指挥说啊，你停这儿啊，啊别你停那儿吧。然后我朋友也不好讲，然后我说你稍微客气点是吧，那结果他下车呢又搁那说啊，我讲怎么了？那我不是因为急吗？我不是晕车吗？而且本来就距离那个停车位很近，他为什么要绕那么远去停另外一个车位呢？那你态度好点啊，你是他妈还是什么，你要这么呵斥的口音跟他讲。哎呀，我这听不下去了，怎么？你知道他晕车吗？我知道。那你为什么不能跟你朋友说，说女朋友晕车，那先下来，你找车位去停，不就完了吗？这很丢人吗？这很没面子吗？也没有吧，但是，他，就发现你处理问题，我真有点听不下去。就22岁的男生，怎么把问题处理的一团糟，都不是事儿的事儿。
到你那儿全成了大事儿。那如果这不算事儿的话，那又有了啊。你说，我们俩认识快一年了，就这么久了，一个朋友都没有介绍给我过。为什么，姑娘？因为我觉得是我们谈的时间还不够久，而且太早了，而且我朋友都在外地嘛，我就觉得没必要带他去见那么远的朋友。你列表3000多个人，怎么说没朋友？那不是之前因为工作关系加的客人吗？我跟客人怎么会处成朋友呢？那后来跟你在一起不是全删了吗？那也不可能一个朋友都没有吧，那这明显就把我往外推呗，当外人。没有，而且他这个样子我没办法带他见我朋友和家人什么的。自从认识之后，他就是天天在家里打游戏，就课嘛上是上，但是就是有的时候一休息回家一躺，然后就在打游戏，从来没有停下来过。然后让他去工作吗？他也不工作，就想着在家里面休息。我没跟你去工作，暑假的时候不跟你天天去工作啊？那你好意思提的？我就带他去一次兼职，他是工作1小时休息3小时的那种。哪有3小时？我问问啊，你们俩今天来要干嘛？就是我就是想让他改一改自己啊，而且马上都快毕业了，他到现在一点就是人生规划都没有，而且也从来没有规划过我们的以后。我有自己的人生规划，但我不需要你老是来就是搞得批评我，就是让我什么都不是，然后也不承认我，也不把我给家人介绍，朋友也不带我带，啥也不做，就感觉完全当我不存在，透明男友。行，你说说你的人生规划好不好？我人生规划就因为我还在上学嘛，明年6月份才毕业嘛，等彻底毕业了吧，就找个稍微稳定的工作，然后干个2-3年，然后回去就跟我爸一起做做生意嘛。啊，有点社会经历，就不然现在我这样子肯定不行。哦，子承父业是吧？算是，算是，就规划完成。然后之后肯定还要自己再走一步看一步。你刚才规划里面都没有我。那我们俩一起，那就一起。你怎么规划你们俩的呢？我们俩就一起工作啊。他不是学还没上完吗？看看他上上学，那我这边差不多了，先出去工作，然后慢慢的再把他带起来，然后我们俩一起工作，可以啊？不，你这人生已经一眼望到了头22岁是吧？也没有吧。跟我爸那儿一打工，然后把他弄回来，我这条件不错了，我们就在一起快乐的生活，是吧？也没有，也是靠自己努力吧。女生是要让他改变什么呢？就是想让他就是工作积极一点。他可能一辈子就这么不积极了，有啥不行吗？你觉得？就太不靠谱啊！不靠谱你跑啊！不靠谱你又见他父母，不靠谱你又见他朋友，不靠谱你还跟他谈着，还要去改变他。那肯定还是喜欢，还是希望他改变。哦，希望他改变，所以今天是来改造的，是吧？算是吧。那也不至于说是不认可我吧？那你也得把我稍微介绍给你家里吧。行，来。你帮我们重新介绍一下你的男朋友好不好？正式一点的介绍他。就说他的好吗？那我哪知道你怎么介绍啊？您介绍吧。哎呦，你看话都说不出来。没有，我是觉得不知道怎么去介绍他，因为他现在还是学生，都没有什么，他没有做什么让我可以就是算是。不是，你又不是要做一个成功企业家或成功人士的访谈，我们要介绍一下，您就直接男朋友吗？很简单，多大呀？22岁吧。学什么专业的呀？他学什么电子商务。喜不喜欢他呀？喜欢。他身上最闪光的是什么呀？就是比较有男友力，就是特别让我就是在危险之中特别有安全感。你人生天天有危险啊？不是，也不是，就是说他。对呀，还好，除了男友力之外，他还有什么？他脾气也不是那么差，而且一吵架他就会哄我什么的。啊。平时也挺温柔的，照顾我也挺细心的。还有？可能没有了吧。对，我要是你父亲的话，听完这个我也挠头啊。这姑娘好像没爱上这个男人啊。是吗？啊，根本没什么表态，没什么态度的。你个22岁，年纪轻轻，你看你活的。来问你，你给我们介绍一下你女朋友好不好？首先，我很爱我女朋友啊。然后呢，她毕竟这个是国外回来的嘛，这个肯定学习也很好啊，是吧？以后肯定工作也认真，而且她这个人比较有经济头脑，就是她很会做生意嘛，算是。啊，那不是以后如果跟我爸也可以跟她一起啊，扶持互相啊。然后。人嘛，就有点斤斤计较吧。啊，我感觉就是，他就拿我当个侍从，
就成天服侍他，虽然说这是我应该做的，但是你至少也给我一个反馈吧。嗯嗯，大概就这个意思。好，男女双方都对对方做了一个介绍。今天你是希望在这个舞台上让四位老师把这个不成熟的苗拔成一棵大树，看看他们有没有这个神仙力哈。刚才你说男有力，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姑娘，你到底是图上他什么了？我觉得对于你来讲，最好的做法就是赶紧离开。刚刚你男朋友说你很有经济头脑，既然有经济头脑，那应该算合算比啊。我投入在这个男人身上的感情，至少我也有相应的感情回报。你没有感情回报呀，他根本都没有重视你。你说他会在危险的时候给我安全感，第一次见父母，那其实对于所有的女孩来讲，就算是一次打引号的危险的状态，因为我没见过。我第一次见面，这个时候我如何给别人留下好感？假设我是很爱这个男人，这男人也很爱我，我们两个想未来走下去，一定第一次是要留好感的。那这个时候是应该我的男友隆重地把我介绍给我的父母，他没有啊，这不是危险的地方吗？他怎么把你一个人扔在那儿他睡觉呢？他根本就没有真正的在乎过你。很简单，我手弄油了，他不可以跟别人讲，哎，你拿来帮我拨一下电话，我手现在满手是油，我忘给我女朋友打电话了，不可以吗？三秒可以解决的事情，拖了30分钟都没解决。你不要在这唉声叹气，这就是事实。一个电话，一个电话可以解决的问题，还需要你去解释半天吗？不需要。那我手上有油，我室友都在忙、所以需要解释吗？女孩，电话都可以解决的问题，非要发4个字吗？他在修门。所以你真正的内心的感受是什么？爱是用心去感受的。我感觉他在不在乎我，我感觉他体不体谅我，我感觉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舒不舒服，你通通都没有这种感觉，你谈什么爱啊？同样对男生来讲就是一样的，你无需解释那么多。如果一个女生跟你在一起，她真的没有办法让你感觉她是你真的想要的人，你就不要对她有那么高的要求。22岁正应该是你好好的去闯人生的时候，你却变成了我就这样了，无所谓了，我该睡觉睡觉，我妈去做饭，我爸去做饭，先去好好的真的去拼一下工作吧，可能这个对你来讲会更适合一些。男生其实一直想爱这个女生，因为你做到了你认为所有的事情，我表达我的诚意，但恰恰呢你不会谈恋爱，你生活上靠母亲，工作上靠父亲，你自己在哪里？你听听你的规划吧，啊，我就毕业找一份工作，锻炼2年，回去帮我的父亲做生意。你都是在依附别人的羽翼之下，你在哪里？女生要的是一个独立的人，你只会说吵架说我哄哄你，但你都不知道因何而吵。你觉得，哎，这应该是很好的机会，让你和我的父母相处，我是为你好，可他不愿意啊。你压根就不懂得怎么跟一个女人去谈恋爱，你压根就不懂得她怎么想的，因为你的确你还是个苗，没能成为她心目中的大树，拔你是拔不了的，拔苗助长你会迷茫。真正要做到一个在爱情当中一个担当有独立有规划的男人，你就要想想自己应该做什么，什么是自己应该做的事儿，而不是靠任何的人。你管不了自己，整天玩游戏，工作1小时，休息3个小时，那都不是他要的。他已经在想自己的未来的规划和自己的目标了，而你还没有。好好想想吧，如果你真的爱这个女人的话，你就先自己独立起来。女生啊，你其实心目当中有一个规划，有一个形象，但一定不是他，但你就放弃不了他身上的对你那些所谓你能享受到的东西，比如说哄你，照顾你，所谓危险的时候给你安全感，但是你心里是矛盾的呀，你要的心目中真是不是这样的男人。一个女人如果能得到幸福的唯一条件是坚持自己坚持的，不要贪得太多，既想贪这个男生对你的温柔，对吧，但是又烦他说不懂我呀，你怎么不成熟啊，拜托你只能要一点，坚持自己心里最想的那个，你才能获得幸福，拧巴的这种感情啊不能称之为爱情，好吗？就这样。我觉得不至于啊，就是两个人不会谈恋爱，不会相处各自的关系嘛。我听了一下啊，
就是两个人问题都有。其实这里面呢，你分成两个问题嘛，一个是成熟不成熟嘛，一个是和关系有关嘛，就是一个社牛症和一个社冷症两个人在一起。你有点社牛，自己有没有觉得？我确实。什么是社牛呢？就是他在社交关系里面他没有分寸感，所有的社交关系里面啊，他总觉得自己像个吸铁石一样，所有人都可以主动吸引过来，然后跟自己建立各种各样的关系，所以他进入关系很容易。但是说话方面呢，又没有什么分寸感。但是你。就这样，我觉得问题很大。这样的男孩子你不适合做他的太太，因为这样的男孩子他会习惯性的解决问题的方法只有一个，叫妈。如果你遇到了什么问题，你问他，他会问妈。如果你们两个人吵架了，他会问妈。就像不接吻这事儿，他也得问问妈。所以将来以后在人生里头一定会遇到的，什么婆媳矛盾了，人生里头的各种麻烦了，你指望他来给你一个意见，他只会转回头问他妈，所以你永远得不到他的有效支持。在最初的时候你遇上他，你被他吸引，我觉得是因为他身上有着一种阳光的劲儿，你以为靠近他之后就可以变成跟他一样的人，结果你发现的是他的世界太完整，你介入不了。他自以为是展示了他所有的世界给你看，但是事实上你不是打开大门欢迎他进来，而是你希望我投一木瓜，你要抱我琼瑶。我把我的世界全打开，你就得交换你的世界来给我。我把我的世界全打开了以后，我不负责帮你跟他们建立关系，我只负责打开，我不负责引你进来。于是你的女朋友就只好站在外边，就像是被玻璃挡住了一样，虽然能看见你的世界里的一切，但她进不来。就像跟你的父母一起坐在客厅里坐一个小时也没有办法破壁一样，她突破不了那一层玻璃。为什么？一方面是因为你这一个桥梁没有起好，再一个因为你真的没那么喜欢她。刚刚赵川老师问你说你看中女孩的是什么优点，你第一句话居然是她留学回来。我就想这会是我们谈恋爱的一个理由吗？走在路上那么多人，我一眼看中了你，我觉得你发光，我还用去问一下，嗨同学，你是留学回来的吧？我看你身上流露出阳的光。Thank you.
好像我一进入恋爱，我只要跟他谈上了，我就得想方设法的把这个人按照我的方式来修剪。他就是这么一个男生嘛，阳光、乐观、开朗、年轻，做事儿没有那么周到，这不就是你爱的男生？为什么要修剪他？我一直没有弄清楚这个问题，你们自己琢磨和掂量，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哦，我听了老师说了这么多，我也想了很多。我觉得你现在应该也改不了了，那我再考虑一下。其实我希望是能跟你好好处，也可能我现在不太懂事，然后对你也没有那么照顾得那么好吧。但是我是就希望能够这样的，可能我也不是不太会，但是。让我矛盾的点就是我之前不能明白你为什么不向你家里人介绍我吧，现在可能我听了讲话也知道是我自身的原因吧，但是希望以后你能希望能继续在一起。你大大方方的说我舍不得你多好啊，绕了一大圈，谢谢两位啊，请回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欢迎大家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爱奇艺、搜狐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来吧，我们做结果的预测吧，小鹏老师。两个都不出了，这是对他们最好的结果，因为年轻需要成长。我觉得女生不出，男生会出。男生还是我认为想去爱她的，但不知道不会。双出吧，一起破壁，共同成长。啊，我跟曲总看法一样，女孩不出，男孩出。好吧。我们一起来看看这对小情侣会作何选择，请开门，请开门。我是觉得挺遗憾的，你就会发现在爱上面他们缺少了一点点勇气。我记得陆琪老师给了一个解决方案，男生应该独立起来，女生要同回家庭里面去寻找一些她在家庭里面缺的东西。可能这段爱情也许不会在这个舞台上面以这种方式终止，但是至少他们在这段关系当中会得到成长。哎，这个结局我还是觉得遗憾。祝这两位年轻人找到他们生活所需要的方向和目标，祝他们把这一段经历当成一次学习，未来获得属于自己的幸福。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进入金云中央厨房，走进爱情保鲜剂。有网友提问说，我和女朋友呢在一起两年多的时间，可她总是过分敏感，怀疑我和异性过度交往，我的所有信息都向他公开，可他仍然不相信我，就连和同事的正常工作交流，他都质疑我是不是删了聊天记录。他总想操控我的思维，稍微不听他的话就乱发脾气，一味的迁就包容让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和他继续走下去，心真的很累。到底是什么原因让他如此没有安全感呢？当然也不排除啊，有一些女生天生就是比较没有安全感，她们需要通过种种方式来表明自己在男生心目当中的重要性。那么你的一味纵容其实就是放纵了，或者说放大了她的这种不安全感。说到底，她想要的安全感无非就是你事事都听她的。可是你事事都听她的，你还是你吗？再一次的谢谢四位老师跟我们做的非常精彩的人生分享，也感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